要钱，台湾安全，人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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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要钱，韩国瑜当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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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高山，韩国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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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高山，台湾安全，人民有钱，台湾安全，人民有钱，台湾安全，人民有钱。人民有钱，韩国瑜，高山，韩国瑜，高山，把台湾还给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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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中华民国万岁，中华民国万岁，韩国瑜，高山，韩国瑜，高山。企业界、观光业、农渔民、劳工、士农工商，我还没有看到一个行业对台湾的未来充满了希望。各位，咱台湾乡亲，我们让民进党有这么好的机会做了总统，立法院过半，我们人民要的不多，我们只是希望安居乐业而已。可是台湾360行，除了政治，359行都在担心现在，害怕未来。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？到底发生什么问题？蔡英文执政的团队，让民进党的支持者，让台湾人民伤心难过。我身为国民党总统候选人，我真的是很希望来赞美我自己国家的总统，我不要唱衰他，让我觉得我身为中华民国的国民，我很骄傲有一个优秀的总统，有一个优秀的行政团队，有一群官员英勇勇敢认真的带领我们台湾往前走，我好希望赞美他们，但是我找不到赞美的理由。咱台湾乡亲，我打你吧。我们蔡淑慧委员在讲，为了子孙下一代，亲爱的好朋友，亲爱的台湾乡亲，够了，已经够了。你们挺民进党已经挺够了，你们已经给他几十年的支持。今天交出这种执政的成绩单，够了。2020年的选举，各位咱英勇、勤劳、认真、善良的台湾乡亲，这一次选举，为我们自己选好不好？好。就为我们自己，为我们的子孙，我们自己支持自己一次。我们台南乡亲要用选票告诉所有台湾的政治人物，不认真的政党必须下台，鬼混的政治人物必须下台，贪污腐败的政党必须下台，对不对？帮台南乡亲，我们亲爱的台南乡亲，真的够了，咱一定挺到你啊，一定挺到你啊，咱不会讲。我们这么真心真意的爱着民进党，你今日变个安尼，民进党已经长得越来不像民进党。他们讲出来了清廉、勤政、爱乡土，民进党已经完全忘了。爱金钱，爱权力，爱他自己啊，对不对？
大家乡亲啊，咱挺民进党够了，这一局要为我们自己，我们一定要改变台湾的现状，我们台湾人绝对不可以再这么窝囊的过下去，我们一定要走向更富庶、更健康、更阳光、更美好的未来，对不对？我们国民党执政过，我们也离人民越来越远过，我们忘记过选民的托付，我们也让台湾人民失望过，所以台湾人民用选票教训了国民党。如果今天得到各位的支持，好难过站起来，我保证我们用最谦虚的心，我们一定会苦民所苦，我们绝对不敢忘记所有选民对我们的托付，我们一定是以人民为本，我们绝对不会以权力为本，我们一定为民做牛做马，我们绝对不敢作威作福，好吧？草原，一眼看不完。